卑微的喜欢，却有飞蛾扑火的力量。卑微的喜欢，越来越不自然。熊哥水库啊，既然早起到现在的渔获，才过完成110斤啊。这是鲤鱼鱼饵，单钩鱼米粒，收获啊。亲爱的兄弟姐妹，听呀听我说，你的热情和善良深深打动了我，无论赴汤遇到火，千山来阻隔。风吹